锵锵三人行，现在咱们的这个家居环境终于可以跟广美相配了。好，我今天觉得自己特渺小。你坐在这假洋鬼子的地方，你觉不觉得有种豪宅的感觉？这太地方太高大上了，觉得自己特渺小。哎呀，这个咱们这个景啊，这个观众都觉得啊不怎么样。没有，很好，还要不断调整。有书香啊，有书香，有书香，你瞧。所以你看什么人就看到什么。这个有些人在我们这个景里看到的是浮华，说你们弄的就是大陆土豪了，对吧？但是人家广美这个真正的土豪不是真正的富豪，人家看到的是书架，这里面有书。我看到的是书架上都是外文书，没有中文书。看来是没人看咱们是吧？我跟你说，哎，今天广美这个让我知道，我们还是本命年，还是得红，是吗？我觉得这已经跟本命年没啥关系。我从去年开始，我就是负责红衣服的。对对对，辟邪呀，辟邪真的是。现在我跟你说，邪性的事儿越来越多。我先跟你们说一个，今天我给你们八卦一个，就我们凤凰这个内部朋友圈啊，有一个记者，他现在成了个公开的事件，挺有意思。你知道我们经常听凤凰卫视驻日本记者李淼吗？哦，当然知道。这个李淼呢，他4月3号。在这个日本的一个新闻记者会上，谁呢？那个麻生太郎，那个著名的麻生太郎。徐老师，我都弄不清这麻生是个什么人呢？麻生前几年短暂做过首相，我们不是说过他把麻烦生出来了，就是他是一个右派短命首相，这个长相又不怎么样，短命首相活着呢。不是，他上台的时间特别短就下来了吗？他现在是财务大臣，所以就开这么一个会。然后呢，我们那个凤凰卫视记者李淼呢就要提问，李淼日本话说的挺好，对吧？大概就跟我说广州话，我估计比我强。就是ですね。然后呢，这个麻生，你说你身为这么一个高官呢、他大概见到李淼是哪儿的记者？他问说你是哪儿的记者啊？李淼就说我是凤凰卫视的记者。然后这个麻生就哈哈哈哈就怎么跟日本鬼子似的，学的挺像，就是人家就是日本人嘛。对，然后就说在场的记者和他财务省的官员也跟着哄堂大笑，说这是什么意思呢？结果这个李淼在微博里就说，麻生接着就说了一通话，就是说不回答我们记者的问题，先奚落一通中国。就是说我们日本是有言论自由的国家，哎，这个发言可以自由，不会被驱逐出境，我们日本真是个好国家，跟你们中国不一样。麻生太郎就说这么一通。然后呢，这个李淼就说这件事儿啊也成了一个日本的这个新闻事件。比如说日本朝日新闻下边有一个杂志叫 AERA。4月20号写文章，这看来还真是成了个事儿了，就批评这个安倍政权阁僚的问题发言，抨击麻生在记者会上嘲笑外国记者，令日本在全世界蒙羞。文章说，凤凰卫视的观众遍及全球180个国家，观众2.5亿人。哎，我觉得这篇文章是不是我们公关部写的？是，说日本政府说要加强对外宣传，但却这个干这样的事情哈，说什么应该思考记者会规则的恐怕是麻生大臣自己。可能是麻生是不是还用英文说了一下，说你这个记者，你知不知道这个规矩啊，知不知道这儿的规矩啊什么的。对，这是基本礼貌嘛。你看记者招待会哪有回答问题的人去讲人家一个提问记者这个背后这个新闻机构的背景。其实大家都知道每个新闻机构都有自己的背景，不同的背景你怎么回答问题就好了嘛。那另外一方面也说明日本的这个朝日新闻啊，是相对比较偏左的。它三大报纸产经新闻、读卖新闻、朝日新闻销量都非常大。它的左不是我们讲的左，是它就是说在日本里边它是一个比较对中国是比较好的一个报纸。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身体语言啊，真的是很重要。也许他从头到尾没有出言不逊，因为我们没有看到那个片段，不知道他真实到底讲了什么。但是从他这个那个在笑，我觉得我想起那鸠山是吗？不是，我说我们小时候看那个样板戏里的鸠山，这就是非常这用身体语言来告诉你这种轻蔑的这种态度。所以这个政治人物呢，真的是要研究，真的很多人会研读，就是除了你的语言之外，人家是研读你的这个挑一个眉毛，扎一下眼睛，动一下这个嘴角。没错，你记得台湾那个微笑老萧吗？啊，
肖万长，肖万长，魏校老肖、嗯，阿基诺，菲律宾那个是菲律宾吧？应该是菲律宾的阿基诺三世。哦，对对对，他也是那个时候香港那个人质在那儿遇害嘛。哦，结果全香港人骂他，为什么？就是因为怎么开记者发布会，他笑，他笑。但是后来呢，我也不知道他是真心还是假意，他喊冤。这个阿基诺三世就长成这样。他说我就跟你们那个微笑老肖一样，我平常嘴角就是上翘，所以我听人说话我都是这个样子的。他说我就天生就是个笑面虎，我就是个笑模样，你说怎么着？这种长相了，他做传媒其实挺好的，做政治人物就有问题了。嗯，但老肖的那个笑容不惹人讨厌啊。对对，阿奎诺那个笑，他真的是那种，就是有那种邪笑嘲笑的那种感觉。所以说，你看在台上，这个一举一动、一言一行，徐老师，我跟你讲一个你应该熟悉的，你算是香港大学圈的。最近香港出了一个事情，也是个轰动性的港文。哎，首先我要，港大是个什么地方？这个我现在觉得，因为战中的时候啊，有一些学生是港大的，然后我看到一些新闻报道啊，我慢慢觉得啊，港大似乎是不是在成为某种一个小中心，就是在这个地方你能感觉到啊，他有一些学生好像是对于这个内地和香港之间的矛盾呢、啊、是比较激烈的这种态度。那么这样呢就出了这个事儿，港大有个副校长叫什么来着，他是个外国人，但是起了个中国名字吧，叫什么来？港大这个副校长叫何立仁，他的中国，你知道他当时说了一句话，说不去内地就别来港大。这个话呀，也不要断章取义的理解，他是推动。哎，徐老师，你来解释一下，这怎么回事？不是，香港的学校呢，就主张让学生在读几年香港读书几年当中，有一个学期呢到外国去交流。我们学校也是。大家都很开心的，就是说你可以去各个地方交流，那么他里边也这样说。问题是呢，他前面说的是你们要去各个地方，当然其中也包括中国大陆，然后这中间最后那句很明显，他说要是你们不愿意去 mainland China 呢，不愿意去 mainland 呢， don't go to Hong Kong， 就说你们不要来港大。结果人家就摘了最后的这一段。不是，他好像是中间，他为什么说这个话呢？是因为，哎，现在的学生也都挺厉害的，就在场就有学生表示，不满，说为什么一定要去内地交流呢？我们不去内地交流怎么样？然后呢，好像他当时，我觉得是不是话赶话，就是说，他其实你要不去内地，你就别来港大。他其实并不是说所有的香港大学学生都要去内地交流，他只是讲要去全世界各地，包括中国大陆。但是最后这一段呢，人家学生就专门提出来，比方说我们，假如我们不想去。他就觉得你们很奇怪啊，我觉得站在一个英国人的立场啊，他来做一个港大的副校长，他也很不理解你们为什么这么大的一个中国在这里，你们看也不看，你们要去一下就觉得那么烦呢。所以他说，那你们如果这个都不愿意去的话，你们就不要来港大，我们港大是一个很 open 的一个学校。我个人觉得他的话没说错。但是他4月20号下午，何立仁跟港大学生会代表会面，主动就此事道歉。他说当时用词不当，愿意收回有关言论。港大从未计划强制学生出外交流，只是愿意为学生提供交流机会。然后呢，是否每位学生都必须全面参与，将有待进一步咨询和讨论。哎，这个你知道是个什么场合吗？光美，我曾经享受过一回，香港有个大学找我去跟学生们交流，我一去我还有点不太适应，叫高桌晚餐。这英国制度，对，英国的制度，你这什么高桌晚餐呢？哎呀，我觉得这种东西弄得我很别扭，一溜吧，这个学校的领导和老师，坐在舞台上，但是吃饭，西餐，每人一个盘子，我当然把我拱位在中间，我感到很尴尬，因为我这个用刀叉呀，我也不大会用，那我在舞台上就好像当众表演，我怎么不会用刀叉？底下那学生。全看着我，学生也在下面吃饭，学生也在吃，一张长桌，一长桌，一长桌，这叫英国来的制度，就叫高桌晚餐。你看《哈利波特》就知道了，《哈利波特》里边就有这样的吃的地方。那个拍摄的那个场景就是牛津大学的一个礼堂。现在你去牛津大学啊，他还参观给你看，他说《哈利波特》就是我们这里拍的。对，弄得我是饭也没吃好，话也没讲好，因为这个到底要砰一下子，又我就两。
脸红了，人家看见我不会吃这个西餐，你知道吗？烦的，最后我就干脆不吃。没人关心你怎么用包餐啊？没人关心。他们请一些社会名流参加这样的高桌晚餐，这是他们的一个礼仪，是英式教育的一部分。所以我这土鳖有时候切个牛肉没切好，梆一声飞出去，就那不是那个刀啊，切在盘子上声音太响了，底下那学生咔都在那儿看，弄得我到最后觉得没什么资格为人师表似的。但是就是在这个场合，这个何立人呢、啊、这个副校长，他是在这么一个场合下，哎，讲话跟学生产生这个冲突。就事论事呢，他是一个误会。他原意也不是说这个因果关系，不是说你不去大陆就不能来港大。他的目的是鼓励大家出外交流，包括中国大陆。在我的学校，学生都争取，每个学生希望有这么一个规定，四年里边有半年在外面。包括我们中文系的学生，很多去法国、德国。我觉得这是香港的大学的好处。要是中国的所有的大学也能这样做的话，我估计中国大学都很开心。四年大学里有半年在海外，那不很好吗？但是问题，为什么这件事情最后引致道歉呢？就是还是牵涉到你刚才讲的，现在有这种情绪，学生当中有这种情绪，他们断章取义，觉得说你一定要我们去大陆，就是其实就是反大陆的一种心态。是，其实我们换位思考一下啊，就是说如果你现在是一个十八九岁的大学的孩子、然后听到学校说，哎，这四年里面你们有半学期的时间，一定要到在全球选择一个地方去做交换学生，你会选择哪里？英国。你十九岁的时候，十九二十岁的时候，我呀、我选择夏威夷行吗？行，就是你说嘛。对啊，这好的好美丽的地方。那不行、你非得去合肥。合啊，也行啊，总比待在学校强啊。啊 ，OK， 那你这个就已经也行，跟你的这个 priority， 跟你的这个第一选择是有一点点的落差了。是有一点点落差。可能我觉得当下是不是有人表达了这样子的那种，那我可不可以去哪哪，我不要去哪哪，就是我觉得还是有这个传媒断章取义，然后就是把这个事情做大。对，广美是用善意去理解这个事情。对，因为我在十几岁的时候，如果在我有选择权，我不一定选夏威夷，但是我可能不会选择一个我坐个直通车就能到的地方，我更愿意的坐飞机到哪哪，我脱离我爸爸妈妈这个视线的那种地方。他，你看，他这也是一种解读。但是咱们俩的这个解读呢，都感觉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就觉得啊，是不是现在有个别的学生，我觉得在香港啊，有个别的年轻人啊，他已经变成了一种啊，你甭给我提内地，是吧？你甭给我提这个什么，比如说北京。你只要一提啊，反中而反中，甚至是这个，比如说这个老师也许讲的，说实在话，如果没有这种情绪，在这么一个高桌晚餐的场合，再说说，哎，咱们可以去内地交流啊，谁会特别较劲这句话呢？但是特别较劲这句话本身就是一种他要宣明立场，他所以他对这根弦儿啊，现在我就觉得有少数香港人吧，这根弦儿绷得非常紧，很敏感。广美，你也整天在香港，你有没有觉得香港有什么变化？特别大。你别说我整天在香港，我现在整天都不在香港，我最近都不爱去了。就这两三个月，就是那种感觉很奇怪哦。就是你知道，你对一个地方有感情、有归属感，那是因为你对它熟悉。你除了在那边时间长、有朋友之外，你从这里走100米之后，左转之后，你会看到什么样的街景，你会看到什么样的商店，你要买一把韭菜，你知道你上哪儿去，你想喝一碗这个百年老店的牛腩汤，你知道往哪儿去。我都没喝过牛腩汤呢。现在你去香港，你哪儿你什么都找不着了。就是以前我所熟悉的东西啊，以前我记得我下了楼之后从哪儿转到哪儿，哪几条街之后我会找到一家什么店，一去关门了，啊，
变成当铺，原本的当铺变成当铺，变金铺了。嗯，然后可能以前的什么什么店又变成又变，全部都变成那个化妆品店，沙沙各种这个沙那个沙的，你就觉得所有人都要化妆吗？为什么这么多沙沙的店，那么多的金店，那么多的首饰店，是为了谁？香港人就是老百姓是没有这么样的消费需求，那我生活中需要的东西都上哪儿去了？我怎么就都找不着了？你知道那种很其实是很强烈的失落感。是，这个原因有很多，但我可以给你提供一个原因。你比如说我过去特别迷恋的尖沙咀那个地方，过去那还有 HMV 那唱片店，后来也没有了。对，就在那个地方附近啊，有一个很小的店，你知道吃那个牛杂，我们北京的朋友最先发现的，然后主要是它还有那个辣椒酱，哎呦，那个牛杂好吃的我每个星期要去吃一次。但是你知道吗，在这尖沙咀这种旺地儿啊，它开不下去了。租金呢逐渐在贵，我是最近在我的香港同胞、香港同事身上，我才慢慢领略到，就是说香港的普通老百姓啊，生活越来越艰难，是实实在在的。原来在这些你喜欢的地方开的小吃店，租金上升都开不下去了，然后不仅是开店开不下去，住都住不下去了。这就相当于一个北京的一个市民，原本住在二环，现在他已经住在了六环开外，就是现在这个房租啊涨啊涨啊涨啊，每个月都在涨啊涨，他就只能往外住，最后他住到对香港来说就算偏远的地方去了，这也确实是个事儿。你说日子过不好了，人们是不是很容易被人煽风点火？是是是，看得很伤心，尤其是像我这样的，我在我有我的背景，我又一直在香港工作，我非常想不通，就是中国现在的情况越变越好，可是两面中香港跟内地的人的这个感情现在越变越坏，这个香港的这种学生对大陆的这种反感情绪，这是下面的，上面在制度层面我看得清清楚楚的，香港的大学教育系统在整个学术的策略安排上也是非常排斥，我们的整个评审，比方说中文系的评审上面的，我们后来看了这个整个评审委员会啊，80%-90%都是海外的教授，有的学科根本一个大陆的教授都没有，他完全找海外的人，就是说这种去强国化，去强国化哈，它不仅是一个民间情绪，它也是根本就是有社会结构支撑的。怎么会这样的呢？我这有时候，徐老师现在这儿的内地教授现在在那儿都算弱势群体了。他根本上就把内地，当然他也有他的道理，他觉得这个从学术上来讲，他们属于英国系统啊，要国际化啊，但是有些是高桌晚餐的，但是有些是非常政治不正确的。但为什么会这样呢？我就常常在想这个，我觉得还是一个寻求优越感吧。就是我这样讲啊，就是我是90年末的时候搬到香港去住的，那个时候，96年的时候，97年是开始经济下滑嘛，96年的时候还是香港非常风生水起的时候，你知道那个时候在那里，我真的就觉得我自己是一个次等公民，我不会讲广东话，那时候英文也特别破。去到那里就是什么都不懂，东西南北分不清楚的时候，但是那个时候因为香港整个的经济太厉害了，对，又很穷哦，那个时候特别穷，然后就觉得自己特别特别的可怜，但是情形一到97、98之后完全的大改观，因为经济不好了，哎，怎么忽然大家都变客气了，大家都变成特别的和蔼可亲了，就说他们的态度，就说那种原本那种很优越，原本是这么跟你讲话的态度，后来全部都有变化了。所以您刚才讲说大陆越来越好了，为什么内地跟香港的关系不能够越来越好？如果说大家是一起往上走，那没有问题，你也好了，我也好了。但是现在的感觉就是，这个内地发展的越来越好，但是香港它不但没有往上走，他可能他哪怕只是停留在原地他都觉得是不够的。哎，他失去了那种优越感。对，李嘉诚一直优越啊，李嘉诚首富了，李嘉诚最近还是首富呢。 从数字上讲香港也没有往下走。97年的时候他的GDP 是1500亿这个美金。那个时候大陆是10000亿。换句话说香港占等于中国的1/6的GDP。哎呦，真够厉害。
那等于是什么呢？等于是中国如果说是一个大家族200个人，这200个人里边突然来了一个人，这一个人呢，他赚的钱是等于这200个人里边的1/6，你说那是不是大家对他很客气，对不对？今天呢，香港从1500亿变成了差不多3000亿，它每年增长个23%，所以差不多也翻一倍，也是这个增长速度跟日本、美国、欧洲都差不多的。但的问题是中国从10000亿变成100000亿了。中国现在是香港现在占中国的 GDP 是2%几。你明白吧？你原来来的这一个人占了1/6，15%，现在你这2%几，比中国最有钱的地方，比方北京、上海呢，人均来讲多了个2-3倍。对，你想这个态度就不同了。所以你知道吗，光美，这个比重就是尊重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知道我还看见，就是有那个，网上有那种字幕组，其实很好的，就义务的。看什么美剧啊，看什么他们就给打字幕，叫大陆字幕组。你说连这个都发生一个问题，就是说有一个香港的网友用这个繁体字去骂这个大陆的字幕组，就是说我麻烦你们不要在这个韩国那个节目叫什么 Running Man， 是不是就是跑男的那个，奔跑吧兄弟，就是说他这个韩国原版的节目讲了香港，但是大陆这个字幕组呢，按照他们的惯例就是中国香港，然后香港的这个自称为香港网友这个人就说我母乖雷啊，他没有说中国，原文没有说中国香港，你们不要在前面加一个前缀中国香港，你们就香港就好了，结果遭到大陆网友的痛斥，说爱看看不爱看滚蛋，就是你看。而且这种信息让我想到一个什么呢，另外一个就是亚洲周刊的总编邱立本，我啊不大关心政治，我看了邱主编这篇文章我才知道问题有点严重，他这篇文章题为港独学生要求重启南京条约让谁痛心的文章，就邱立本写，直指啊高举英国米字旗的港独组织是历史失忆，忘记了英国人对香港的殖民统治，然后就说提出啊香港现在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是有些年轻人国家意识的淡薄。你怎么说？我觉得有点上纲上线。嗯，我觉得有点港独这个东西，当然是我反对，我觉得像大部分香港人也反对，我觉得有点夸张了它的影响，如果太多的强调港独，那个对香港的问题就变成一个阶级斗争民族斗争的问题了，我觉得远远没到这个地步，香港还是一个统战的对象，我觉得我如果要我出建议的话，香港不仅仅是那么几百万人，中国人跟全世界的华人这个在文化的生态心态上都有很大的不同，所以呢，怎么来处理这个关系，香港是一个重要的实验场，你知道中国有几千个海外华人，他们不生活在这个我们现在的政治制度之下，他们中香港是这一部分人的，是他们的一部分，所以我觉得对香港啊管制当然重要，主权无可争议，但是过去一贯的客客气气的是作为一个就从周恩来到廖承志他们这一套这个统战的方法我觉得延续，反过来在香港呢，我一直跟他们香港的学生说，我说你们不看大陆，你们只把香港当成一个自己生活的今后几十年生活的天地，那你就大错特错，你今后几十年不能只靠香港生活。光美，你觉得香港人有没有点自闭性格上？这不叫自闭吧，因为当你的生活已经自给自足，不但自给自足，而且可能远远超过你可以你想象的，就是只有你想不到的，没有你做不到的。在香港以前啊，以前曾经很辉煌的时候，你还需要跨足，你还需要去看世界吗？我觉得有部分的人是这个样子，当然有一部分的人他是因为能力的关系，经济能力的关系，还有本身的语言或者是什么东西，他除了广东话之外他什么都不能讲，他不会讲普通话，不会讲英文，他跨不出去，他也听不懂。哎，跟自闭相关的一个词儿，也许不叫自闭，叫自恋。你比方说啊，我有时候瞎想，政治原因经济的原因都有很多啊，但是我也从一个想，我有时候会想啊，假设啊，假如说当年南京条约割让出去的是上海，
上海出现了类似的矛盾。这个你知道，因为我长期在广东这一带生活，我觉得有一个基本的，我们也应该承认，比方说广东人说起来，他们总是跟北方人有些不一样，甚至是某些地方他可能也看不惯北方人。这就像全国 在台面底下，很多人说起上海人就觉得你们上海人怎么怎么样，而肯定传统上上海人说起外地人也会本来就有那么一点隔膜，他不是特别，本来就不是特别融合，他是不是得考虑到这么一个背景？上海人的殖民地的这个遗传更厉害，要是上海是像香港这样的政治环境的话，对，他这个对中国离心离德的决心就更坚决，有可能。香港人是广东人，广东人是非常承继中国文化传统的，他对中国传统家族概念孔孟之道的遗传啊，比中国大部分人都厉害。是，所以香港人的这个对中国的这个现在这种心理，我觉得是暂时的，骨子里是上海人才。哎呀，那上海人可能崇洋媚外更彻底，他后来就没办法，几十年管制的服服帖帖，没脾气了。就提了个好问题，上海人终于诉说。对，其实广东人，上海人要他读。接着为您播出《健康新概念》。广东人真的是中国文化，你看那个前一阵有血性，没有血性，为那个海陆丰为了祖坟都